生姜大枣呢这两个药，因为痰又多啊，所以它又化饮、化里饮降逆气，半夏降逆除痰，是吧？生姜呢可以化饮啊，可以化饮，它也可以降逆止呕的啊，好像刚才那个小孩子那个病例一样，是吧？它有时候还可以引起呕吐的，痰多的啊，所以它是用这两个药来化饮降逆。大枣啊和这个甘草呢是调和助药安中的，所以叫做叶皮加半夏汤，也就是叶皮汤。叶皮汤里面有什么药呢？麻黄、石膏、甘草，是吧？加了一个半夏，这生姜大枣就有了啊，这叶皮汤里面都有的了，加了一个半夏除痰，说明它是热重饮轻。那么用药的时候，开方的时候要注意什么呢？石膏跟半夏的比例啊，一个石膏跟麻黄的比例还要注重石膏跟半夏的比例。如果你石膏用15克，这个半夏也用15克，能起到清热作用吗？不能。石膏这个时候起码30到50克，我们临床上用多是用30到50，真正烦躁不安的话，用到50克不怕的啊，它有清热除烦的作用，所以这个是热重饮轻的。第二个就是14条，肺脏咳而上气，烦躁而喘，脉浮者，心下有水，小青龙加石膏汤主之。又是肺脏。那么这条原文就根据它的用方来看，说明呢，它是一个这个病人的肺脏呢，它是外寒内隐，隐邪呢化热了，所以是隐是属于一种呢隐邪比较重，热邪比较轻的啊一个肺脏症。那么临床上我们辨证啊，肺脏咳而上气，烦躁而喘，脉浮，心下有水。肺脏咳而上气这几个字呢，它就代表了病人有什么症状呢？一个是有表症，表寒症；一个呢是痰。肺脏咳而上气，所以有表寒症包括什么症状？恶寒、无汗，是吧？或者是乏热，这些是表寒症的症状啊。咳而上气，他的咳嗽气喘，这个痰应该怎么样呢？痰多而白，痰多而白啊，痰多而白。那么还有呢，这个出现烦躁
凡是病人咳嗽气喘的病人出现烦躁不安的，睡觉不好或者是心里面很烦躁的，都是隐喻化热的现象啊。这个心下有水气呢，就说明是胸膈部啊，膈间就是横膈的上下都有痰饮水湿停留，有这个症状，痰多色白，又有恶寒无汗乏热这些症状，加上这个烦躁啊，那么说明他表寒里饮化热啊。如果他咳痰不出，烦躁明显的，那就是热重了，起码是饮热两重了，是吧？饮邪和热邪两个都很盛。现在呢，如果这个病人是胸部胀满痰多啊，很多痰白色的，但是有轻微的烦躁，那说明他是饮重还是热重呢？饮重了啊，饮重热轻了。所以他就讲到脉浮者，浮就说明他有表证，这个浮脉说明他有外感表证，有恶寒无汗这些症状啊，表证的现象，说明他是感受外风寒引起的啊。所以这个时候呢，治疗的原则就要病机是外寒内饮化热，是吧？饮重热轻，那么治疗需要辛温解表，是吧？解表化饮，降逆平喘和清热兼清热除烦，兼清热除烦。那么这个解表药一定要注意，是用辛温解表啊，不能用辛凉解表的。那么它的辨证的要点，也就是在于它表寒症、恶寒无汗的症状比较明显，所以用小青龙加上高汤。小青龙汤大家都学过了，麻黄、桂枝、干姜、半夏、细辛、五味子、芍药、甘草，这是小青龙汤，是吧？那么这里面用麻黄、桂枝同用，目的在于先辛散解表，还有宣肺平喘，辛温解表辛温解表散寒，宣肺平喘，再加上它痰很多，就用干姜、半夏、细辛来温肺化饮降逆然后用五味子呢来收敛肺气，因为病人咳嗽气喘如果很严重的话呢，这个容易引起肺气耗散所以用五味子收敛肺气，而且五味子还有第二个作用，不单只可以收敛肺气，还有第二个作用是什么呢？除痰除痰，它还可以补肾纳气，是吧？补肾纳气，所以一定要用一点五味子收敛耗散之气。芍药主要呢这个配桂枝来调和原味的，而且芍药呢它是这个酸收的，是吧？酸收的。那西医的角度来说，这种中医的这个酸收的作用呢，它可以对支气管平滑肌呢有一些
这个缓解的作用，缓解支气管平滑肌的痉挛，有这个作用的啊。所以张仲景用这个芍药，他是从经验出发，用来以后和没有用是不一样啊，所以他配了一点芍药、甘草调和助药。因为这个病人呢出现有烦躁不安的现象，睡眠不好，或者是感到心里面很烦，所以他就加了一个石膏，才2两啊。刚才那个叶皮加半夏汤的石膏呢是半斤的，我这里用2两，就兼清热除烦啊。所以这个主次要分清楚，这个石膏的用量不宜过大。现在临床上呢，一般用到20克左右就可以了，20，必要时才用到30。像叶皮加半夏汤是可以用到50的石膏的。那么这个就是叶皮加半夏汤症。那么通过这里呢，我们就可以看出啊，叶皮加半夏汤跟色根麻黄汤跟小青龙汤，同学们回去以后注意这3条方的病机、症状和用方的这个鉴别，3条方证的鉴别。下面讲第8、第9条。第8条是克而脉浮者，后铺麻黄汤主之；脉沉者，泽气汤主之。这2条原文就从脉象来分别指出痰饮它的期是病位和治法，根据痰饮的病位来分别治疗。原文指出，克而脉浮者，就是咳嗽、气喘、痰多、难落、胸满、烦躁的病人，就是饮邪。如果是这个症状来看，饮邪怎么样？是寒饮还是饮热？饮邪化热，是吧？饮邪化热。如果这个人他是脉浮的，那说明什么问题呢？说明饮邪上逆，饮邪上逆，或者说明他这个病人呢有一些表症。总之，他饮邪是有向上的趋势，向上向外的趋势啊。所以脉浮者就用后铺麻黄汤。脉沉者，沉是主理的啊。那么咳嗽、气喘、痰多的病人啊，出现脉沉的话，说明水饮呢就内流了啊。当饮邪上逆不以肺的时候，出现咳嗽、气喘；当饮邪停留在内液以外的时候呢，可以出现全身浮肿。全身浮肿又咳嗽气喘，脉又沉的，说明饮邪在里在下，是不是在里在下？所以这个时候呢，就不能够用这个麻黄了啊。这个脉沉就用泽气汤，脉浮呢，他就用后铺麻黄汤。后铺麻黄汤，他用麻黄后铺，你看又用石膏。麻黄跟后铺同用，宣肺平喘，下气降逆，是吧？除痰泻满。因为他烦躁和
这个咳痰难出，所以麻黄跟石膏同用，要它来呢清理了兼发液水气啊。干姜细辛半夏来温化寒饮，杏仁鲜肺降逆平喘，五味子收敛肺气。而这里呢用小麦，小麦是养心安神的，目的也就是健脾补中兼养心安神。通过健脾，通过温化寒饮兼清热，那么这个饮邪上逆的情况呢就会得到改善。所以这条方呢跟这个叶皮加半夏汤呢有一点类似，但是呢它就加了一个厚朴、杏仁和小麦，那么它就偏重于呢痰饮比较多的痰饮比较多的。那么叶皮加半夏汤呢是痰饮相对比较少的，重症就用厚朴麻黄汤，轻症用叶皮汤那么至于这个浙气汤呢，因为浙气呢我们在浙气它是一个泻水饮的泻水饮、泻水气的，吃了以后呢它相当于有甘水的作用，它可以止咳平喘，又可以泻下水气，就是包括大小便通利，有通利大小便的作用，所以它有一些类似甘水的作用。那么因为这个方呢在药店里面很难捡其实呢这个浙气还是比较好用，凡是有水肿兼有咳嗽气喘，就是这个肺心病肺炎性心脏病这个又有水肿又咳嗽气喘，痰又多这种情况呢我们可以考虑用浙气汤加减。这个就是水肿病兼有咳嗽气喘的症状治疗。那么这几条方就不讲了还有最后一个占用大家一点时间，第10条，火逆上气，咽喉不利，止逆下气，麦门冬汤主之。那么这条原文它是讲咳嗽是因为阴虚火旺阴虚火旺，而且虚火上炎引起的咳嗽气喘。那么病人的症状呢有什么症状呢？火逆上气就是指呢阴虚火旺，虚火上逆火逆上气它是指病机的，这句话是指病机的。最重要的呢是咽喉不利，咽喉不利就是咽喉里面它有咳嗽，有气喘也有痰，但是他感到咽喉里面老是干的，咽干，而且咳痰呢虽然多，但是呢很难出来的，痰多难落，而且有点黄咽干。这个症状呢是说明这个病人现在呢肺呢阴虚火旺阴虚火旺，兼有痰浊兼有痰浊，所以这个病人呢是会出现咳嗽或者是气喘，但是咽喉干的，痰呢是难落的，喉咙有痰难落，这些症状叫做咽喉不利。所以这个咽喉不利它包括了几个症状在里面，咽喉干燥有痰难落，咳不出来，这个症状。那么临床上也不能单纯的见到这个咽
有干燥感，就一定是阴虚了。那么我们临床上要用这个麦门冬汤的时候，一定要有阴虚的根据。第一，痰少难落，有痰难落，还有咽干。第二呢，色质怎么样呢？是红少苔，至少是有薄苔的。或者是花薄苔的，这个是阴虚的表现。脉是细硕无力的，这个是阴虚的根据。所以对这种情况呢，我们治疗一定要清养肺胃，清养肺胃，止逆下气，用麦门冬汤。这条方以麦冬为主，来用麦冬的养阴清热的性来滋养肺胃，养阴清火清热，然后用参，这个参就大家要注意，至于用什么参，我们临床上要根据病人的情况，如果他有明显的短气乏力，上楼梯走快一点路他都感到气喘的，那你用什么参啊？至少用党参或者是太子参或者是西洋参，是吧？都可以。如果他这个短气的现象不明显，就是咽干是他的花薄明显的那么我们用这个参，用什么参呢？可以用沙参，也可以用太子参所以这个呢，它是补肺气的，或者沙参跟太子参同用来补肺气养阴。甘草、粳米、大枣呢是健脾补中的，一味一气健脾生津液半夏是降浊痰的，降逆气的，因为它痰也多，但是难咳出来，所以又有阴虚的症状，又有痰多，又有热象的，我们就选麦门冬汤所以上一次讲这个肺痿的时候，虚热肺痿，口中凡有柱妥涎沫，用麦门冬汤一样效果很好。所以通过这样，我这个原文呢就讲完了。那么咳嗽上气可以分为寒热虚实，虚寒症、虚症寒症和虚症热症，也就是麦门冬汤症两个，一个寒热之分然后呢就注意咳嗽上气痰跟表症的情况，痰是清晰的还是这个粘稠的，来说明它有没有化热，是吧？第二呢就是这个咳嗽的时候痰浊涌肺，它有没有这个烦躁？有烦躁的也说明它有化热第三就是注意有没有表症表症存在一定要解表分别使用小青龙加石膏汤、厚朴麻黄汤这一类其实呢叶皮汤、厚朴麻黄汤都可以有解表作用的，不过呢解表力不够，解表的药不够，临床上可以根据情况来进行加减。